千里牵一线，百年结双心。何锦，夫妻交拜。李成，为陛下敬酒。燕灵帝姬为陛下敬酒。快，这边！牡丹敬陛下，愿大征江山永固，陛下日月长恒。好。陛下，青海公为陛下敬酒。就有毒！啊，皇兄！陛下，皇兄！陛下，皇兄！陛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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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他饮了鸩酒，无力回天了。你们这是谋逆！姐姐为何？这昏君暴虐无道，宠信佞臣，残杀忠良，早就该死了。皇兄他对你我挺好的，青海公也是无辜的，你没有证据。证据？宋明大人就是证据。啊！他不是叛逃了吗？对呀。诸位，好。哎呦！诸位同僚，在下并非叛逃，是因为方建明嫉妒我而遭其陷害，不得不暂时离开大征。弟婿方朱这对昏君佞臣，怕六义将势大，一直在排除异己。今日我助公主，实为大征。公主乃皇室正统，定能在皇室血脉中选一明君即位。